六、十七、十八、十九，叉 B。好，再打结。哦，是叉 I 嘛，对不对？对，然后是叉叉，对不对？叉 I 叉。好啊。好 ，Anyway， 我们来写这个测试了。我们来写这个测试。OK， 这个就比较有难度一点了。好 ，A 选 ，Confirm 和 Confirm I 除 B 除 I 的关系。我预期这个要是。I 嘛 ，OK， 这里前面应该有包，我们刚才都是把它弄成，class method 嘛，就是我现在心血来潮想要把它变成一个元件，所以这样变成。好，好，是我第一个测试案例，想当然是废了，因为我真的没有写。这个，总之就是，这项没有这个类别嘛。他跟我说没有这个方法。好，那我预期得到一个 I， 得到一个 Neo。OK， 那怎么办呢？要怎么通过这个测试？最快的速度通过这个测试 ？I， 好。没错，各位同学有一个 I 就好了。呀。通过测试啊，没错，当你不知道怎么开始的时候，就是这样开始 ，baby step， 就 TD 六会叫你，就像那个 baby 爬步一样，一次爬一步就好，因为你不知道答案嘛，你不知道终极答案在哪里嘛，对不对？所以只能一个一个来。好，那二呢？二是两个 I， 二就是 I， 那么最快的速度可以通过这个测试的，但是想当然是 fail 了，因为它应该要是二吧，得到一个一。来，各位同学，最快速度就是 I 乘 N， 好，太酷了。Yeah. 这 Ruby 的啦，就是你只要乘一个整数，它就会接起来。好，那我们接下来挑战五好了。到这里，
到这里我们开始有一些瓶颈了。我们可能要把它改成某种自串相加的方式才有办法处理。假设一开始提到的是不用主张，我的策略是，我一开始这个字串是，空的阵列，然后如果它大于等于十的话，我就跑一个坏回圈，然后把这个 x 一直组进去嘛，对，然后每次组进去，我 n 就减十，然后接着我再判断它是不是大于等于五，如果它大于等于五的话，我就把 v 插进去，然后再减一个五，那剩下的东西就是，剩下的这只 i 再把它够回去。所以他就通过了这边的所有测试嘛。OK， 那我们来补一些中间少的好了。我们刚才没少到四没做。四是 IB 嘛。找到一些规则，然后它这个是，是 IX， 好，事实上它已经包含了所有的关键的测试案例了，对，对不对？好，接下来重构时间到了，重构的话。这个你会发现这个下面的音符其实可以改得快，是没有影响的。当然我重构的过程中这个灯还是绿的嘛，所以我知道这个过程是正确的。那事实上下面的这一个也可以改变成快的灯带。突然发现我的意图了，这样改还是绿灯，然后你会发现这几个坏了，你们都长一样呢？长一样，恐怖的 table。
的一个我在实作这个过程中发现了可以重构的契机，所以我最后的结果是还蛮漂亮的，就把那一拖拉骨的东西压扁成我用一个 convert table 就可以解掉。那事实上你如果去查 Wikipedia 的话，它上面还有 L 跟 LCDN， L 上面还有一个 L， 所以 L 50 C 100。那事实上我只要这样把所有的上面规律其实都一样 ，LCDN D 是100。那你看它这里有些，其实有一些案例可以让我们测一下。他说2014是不是？哎，都废掉了。语法错误，少打几步。那我们想要知道我们刚才新加的东西到底有没有用呢？200。所以刚才的关键案例可能还不满意呢，哎，我想要再加一些我的比较奇怪的例子，看看正确是什么正确。你看这里一个 NNINXI， OK， 还是绿灯哎，多神啊，对不对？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这个 convert table 可能蛮好用的。好，那做到这里，你可能还不是很满意，你想说，哎，我的测试这边是不是也可以来 DIY 一下？所以 Ruby 不是最喜欢 Don't repeat yourself 嘛，对不对？那这里是不是也可以？是不是也可以？哎 ，convert table 来一下，这样便宜去。Size， 哇，是不是需要搞到这样呢？拖拉骨，各位同学有觉得这样比较好吗？没有嘛，应该摇头。我们刚才提到，我们测试的一个目的是希望可以作为一种文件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如果太辛苦的把测试程式弄成 DIY 的话，反而失去了作为文件的目的，因为你回头来看这个，你可能就看不懂这个，这到底测什么鬼，对不对？所以这一个小小的，就是说，在对测试程式来说，可读性是比 don't repeat yourself 的原则就更加重要的。就我宁愿留着重复的测试案例也不要像这样子，哎，把它们全部合并在一起，然后看不懂它到底在测什么。对，然后因为我们希望测试的案例是很清楚，一个 input 一个 output， 一个 input 一个 output， 看得清清楚楚的。那当然实作的话，可能会实作我们会希望尽量精简 ，don't repeat yourself， 这是合理的。但是对于测试程式而言，这样的目的是不恰当的。好，那所以那刚才这几个案例，让我们学到哪些东西呢？第一个是我们每一个 int 里面就只有一种测试目的，然后最好就是只有一个 station。对，那像刚才的这个，我其实我都很乖乖的，一个 int 里面就只有一个 expect。
可是像你要你把它塞在一起是可以的，你可以把二跟四塞在一起，但是其实这样就看不清楚了。也有，我们希望一个测试案例就只测试一个，有一个测试目的。好，那第二个是我们刚才都很乖乖的是从红灯、绿灯重构，红灯、绿灯重构的这个开发流程，这是 TDD 最重要的精髓。那他要强调的就是，我们是先从测试的 fail 的测试案例开始。那他之所以这么强调这件事情，是因为他要确保每个测试都是有效益的。如果你发生说，砍掉十座，但是没有任何测试失败的话，那这你那个测试的案例就是没有效益的。就是你如果砍掉任何一个十座，一定要有一个对应的测试废掉嘛，这样才对嘛。你这样才表示你的测试案例有 cover 到你的所有行为嘛，对不对？所以如果你不是先从测试案例，先从废有的开始做的话，你可能就会发生说，那个你砍掉十座以后没有测试废有的情况。好，那第三个我们学到的事情是，像我刚才的那个罗马数字转换，就是说我们不一定一开始的十座就要去直攻最后的一班级。我们可以在一步一步的筛过程中去思考跟进行重构。那当然，我刚才的例子是有点我设计过的，就是才可以这么漂亮的推导到最后的结果。那但是，我相信我们在平常在做事的结构的时候，可能不是这么脑袋不是这么厉害，可以从零马上就跳到100分嘛，对不对？那我们可以就运用 TDD 这个过程说，我们先跳到10分的结果。20分的结，30分的结，然后看脑袋可不可以嘣跳出一个灵感，哎，我们可以找到一个最后的一般结，这样子可以从循序过，从第一的循序过程当中去追寻最后的一般结，对，然后而且这个过程中，因为有我们一直写好的测试去 cover 说我们不断的去改时做，它都会是符合正确的行为。好，那。第四件事情就是我刚才最后讲到的，就是测试码的可读性是比 DRY 是更重要的。好，那最后一件事情就是重构的时候是我们要做一种安全的重构，就是不论我们是改时座或改测试码，当时的状态都是要维持归零的，就是你尽量是都要在保持归零，在重构的时候你都要保持归零的，而不是说我重构的时候又改时座又改测试码，两个同时改，两个同时改到底是谁改烂的，就不知道了。好，那这是我们学到的，到目前学到的东西。好，那接下来我想要再做一个，接下来的第二个诀窍是让测试去引导 API 的设计。那其实我们刚才的题目都还算，就是只有一个。我们刚才的其实都是 convert 类型的题目嘛，就是 convert 我们的 method 就叫 convert， 对，那比较没有说去引导说 API 怎么设计，所以接下来题目是比较开放的，比较开放性的题目是，我所谓开放是 API 的设计开放，就是计算保一种分数这件事情，我们要怎么像写一个类别或者是一个物件去做计算保一种分数呢？Okay, 我知道各位还打不打保龄球了，那当然，我为什么也没有打了，可能。但是它的算分这件事情是蛮有意思的，它有十局，然后每一局就是你一局可以打两球嘛，对不对？然后，当然如果第一球就 strike 就是全倒的话，那就是第一局就结束了，对不对？给个例子好了，大家可能从来没记忆。这个好了。OK， 那这是保龄球的积分啊。所以一分的时候，这第一局一分嘛，然后如果第二球是两分，所以这第一局就变三分嘛，然后接下来打第二局是比如说六分，然后又三分的话，那它就是
就是一加二加六加三嘛，对，所以现在十二分了，对不对？好，那如果我的第三局我打了一个全倒的话，他的接下来的分数就会是全倒的这个十分，再加上后面两球的分数，他会累加后面两球的分数的。所以如果下面一球是一一的话，那我刚才本来是二十二嘛，它变调成二十四分，它会累加后面两球的分数，这是 strike。然后如果是 spare 的话，所谓的 spare 就是，哎，我这一局先打了两分，然后我下一球把它打剩下的八颗球打成全倒，然后就会是 spare。那 spare 之后它会再累加下一球的分数进来。OK， 等等等等全倒。所以呢，所以你除了最后一局。最后一局第十局比较特别，是如果你第十局打了一个全倒，那他因为还要再累加后面两球分数嘛，所以他可以允许你再打两球。所以你后面两球如果又打成又打全倒的话，所以最后如果你通通都打全倒，你会拿到一个三百分的分数这样子。因为你第一局打十分嘛，然后累加后面两局，所以就变成第一局就变成三十分。你打了三局就三十分乘以十就变三百分。OK， 好，这个哎，大家有没有打过保龄球啊？那我也是这个、为了解这题才去学会这个算法的。小时候可能不知道。哎 ，Anyway， 这题就比较难一点，但是可以学到的是怎么设计 API 这样子。来打保龄球。OK， 所以怎么开始呢？所以可能有一个 game 的物件代表一个 ball。健康，你好。假设是打第一个球好了，好，那我要怎么描述说我丢了一个球，对不对？所以这时候我们就要来设计这个 bowling game 这个类别，假设我们要设计一个物件导向的东西嘛，所以这个 bowling game 是代表的是一局游戏嘛，对，所以一局游戏开始丢了第一球，所以这时候我们在设计 API， 我们还没开始实做，但是我们要先想 API 怎么做，它应该会是可能是丢了一球嘛，对不对？丢了第一球， okay， 一分，所以这时候分数应该是一分嘛，所以它应该还有一个 API 是。告诉我现在几分嘛，对不对？所以我应该会有一个 EPS 分数吧，对，所以我 expect 它的分数应该要是一分。OK， 所以我就设计了两个 EPI 是这两个。所以一个是续费哦，是分数是零分吗？我觉得可以，精神乐园好了，加分。于是呢，预设的分数是零分，对。Okay， 所以我们就过了第一个测试了。事实上，给他一个测试案例是还没有开始打球的时候，应该是零分嘛？当然这是会过。
一分一球打两球，一二三打三球，所以打三球应该是一分两分三分吧。废掉。那么接下来改成 B 加二加三是六分。OK， 所以测试过了。好，那接下来，接下来可能我又发掘了一个新的 API 的空间，就是，如果我要一直丢球的话，这个 API 好像不太好，对不对？因为就要一直打，所以我想要有一个 API 是你是可以丢很多球的，它叫 Roommate 哈，那就会是 Game 的，我一次丢很多球。一二三，所以我在设计 API 了，就是怎样的 API 是比较好的 API 嘛？这样应该不错吧？但如果是这样说，一二最多打几球？一二十局吧，对不对？一二是一局，两局、三局、四局、五局、六局、七局、八局、九局、十局。十局的分数应该要是十分，可以吧？哎 ，fail， 对，因为我没有这 API 嘛，所以我就得再设计一个 API 是。做完对不对？所以这招大家会用，就是把参数列表展开，外面展开，它会变成一个 array。OK， 那但是我可能接着做一做。example。如果我已经丢满了。然后又再丢一球会怎么样？那它应该要是还是二十分吧之类的，所以可能要丢个例外或什么的，对不对？给我十，那这应该要是应该可能十局之后就不丢了吧。就不算分了吧，所以这里可能要加个，假设一个分数，应该是，如果我还没有结束的话 ，OK， 那但是这 unfinished 是一个 private 方法。这还不知道怎么办。我们要播一个 array 就是记录名词的。但这个可以再改进了。Anyway， 我写了一个方法是 finish 的，是说如果我已经十局已经打完了，那分数就不算。就那这个 finish 的是一个是一个 private 方法。那是我，它是我在
开发这个演算法的时候，衍生出来的一个内部的方法。当然，这判断局数这个要再我再多加一点 example， 这就会有缺陷。对，anyway， 那我先发展到这里，然后我们来回头看看我学到什么。第一件事情是，我们通过写程式，其实我们定义出来哪些是类别的公开的界面，就是 public API 嘛。那测试码方便呼叫的 API 就是好的 API， 因为我们是先写测试的显示做嘛，对不对？所以测试码好呼叫，就代表之后你的这个 library 出来给别人用的时候也是好呼叫的嘛，对不对？好，那第二件事情是，不需要公开的，我们刚才第一整 private 方法，比如说我们刚才的finish 的，其实我是把它直接定义成 private 方法，因为我在写测试的时候，我并没有需要呼叫到它，它是属于一个内部的方法而已，就是物件导向的封装嘛，对不对？那在封装这个原则之下，我们就不需要针对这个 private 方法直接写单元测试去测试它。我们刚才没有写单元测试。finish 的方法，它是一个内部的方法，我们就不去测它了。那而是透过 public 的方法，因为我们会测所有的 public 方法，公开的方法。那我们测公开的方法的时候，就会间接测试到那个 finish 的，所以就不要再去测那个针对 private 方法做测试，因为这就违反了物件导向。物件导向就是希望说，我们把私有的方法封装在里面。好，那像这些物件导向的过程，就是物件导向的封装的这件事情，就是也可以透过 TDD 很明确的去思考，去磨练出来说，哪些是公开的方法，哪些是 private。好，那到这边我们休息一下，休息五分钟好不好？那接下来我们等会来看 mock 部分。那各位同学如果意犹未尽的话，就可以也许写个保龄球，对不对？那我自己是还没有写到完，我自己还都还没有写出来，我觉得这有点复杂。对，但这保龄球比较挑战性一点。好，那我们下进行最后三分之一的部分。好，那剩下的部分其实是比较多人对测试比较困难的一块。其实它是 mock， 叫做 mock。那 mock 是用假的物件来替换真的物件来作为测试之用，所以是一个在测试领域的一个会用到的一个技术。那也是许多人比较容易碰到的。那我先来讲解说为什么需要这个东西。好，那我们知道物件导向是物件物件之间的互动，就是我们有一个 target 物件，然后它跟它周边的物件做互动嘛，对不对？那当你在写目标类别的测试跟实作的时候，跟它互动的这些类别跟物件可能会有一些 trouble， 这些麻烦包括你无法控制回传值的外部系统，比如说第三方的 service， 或者是你要建构正确的回传值很麻烦，比如说你要准备很多假资料，或是可能很慢，你要call一个其他的物件，但是这个物件要花十分钟才能算好一个数据给你，对，或者是难以预测的回传值啊，或者是你的 collaborator 根本还没开始做，特别是我们采 TDD 的时候。我们要实作跟测试我们的 target 的 object， 就是我只想要专注在这个 target object 身上，但是它周边的其他物件可能还没有 ready， 或是你没有办法控制，所以就有一些麻烦的情况。在这些情况下，我们就会使用一个假的物件来去取代这些 collaborator， 那也就是说隔离 collaborator 的 dependency， 让你专心在测试跟实作你的目标类别上面。那它有一个假设，就是说只要这些 collaborator 提供的界面不变的话，我修改实作就不会影响到这边的测试，就是
我只就是那只要那个界面不变的话，别人改就不关我的事。好，那在 Aspect 里面的语法有是这样子，它比如说在这里我 User 这个我想要给它弄假的，那它的语法叫做 Double。那比如说我 Double 一个叫做 User 的假的物件，然后我只要扣它 Name， 它就回成 iHower。所以这个 iHower 的这个物件呢，我只要扣它一个方法 Name， 它就回传 iHower。所以这是一个它就是一个假的物件啊，就是你叫它回传什么，它就回传什么。那或者是你可以直接让它变成一个 null object， 也就是说你不论呼叫它什么方法，它都回传给你 nil， 对的。好，那这是 stump， 我们会假造一个东西，假造一个物件，它会回传你设定好的回传值。好，所以这个用法搭配起来就可能会像这样子。那这个例子是订单啊，就是每个订单里面会有一个使用者嘛，对不对？是谁下的订单？那如果我们只想要只 care 这个订单的测试跟实作，我们不 care 里面的 user 的话，那它的测试我们就可以把那个 user 用假的来做。所以我一开始先假造一个 user 的 double， 那这 user 是假的，然后我在 order 产生新订单的时候把这个 user 传进去，所以这是假的传进去嘛，对。然后我去预期说 order 的 receiver 的 name 是等于 iHower， 你是说在这个例子里面，有一个 order。因为建构是不对的，需要有一个 user 传进来，这个 user 是这个 okay， 然后我要测的东西是我希望有一个 receiver 的 name， 然后他这个 receiver 的 name 是 user 的 name，Define method，我们要假造它 allow 的 user， 叫什么？是稍微有点。哦，那个没错，本来这个是对的。Sorry， 这个是user， 对不起，写太多了。我是直接把 user 存进去了，所以这边会拿到的是 user， 所以这样测就过了。OK， 所以我这里想要跟这个 demo 是说，我写了一个 order 的物件，然后里面一个 receiver name， 然后这 receiver name 里面的内容是我想要回传，使用者的姓名，对不对？那我这个测试其实已经通过了，绿灯了嘛。但是你有没有发现我这一整个实作里面并没有实作 user 这个类别嘛？对，我 user 根本没有做实作出来，但是这个测试竟然过了。那它到底是它就是？办到的方法就是我假造了一个 user 的物件，那在这里面这个 order 它就会 depend on 说
我不管这个 user 是真的假的，反正他只要有一个，他只要有一个 name 的方法就好，对。那我，所以我假造了一个物件，里面有一个 name 的方法，然后回传也好这样子。OK， 那这个就是 stamp。所以我们还是一样会预测它最后的状态是如果我们预期的。好，那还有另外一种测法是我们去测行为的，这怎么说呢？我们刚才那个 stamp 是说我们也测了一个假的，我设定了一个假的方法，然后你去抠它或不去抠它都可以。那 mock 是说你一定要去抠这个方法，不然的话就废掉。那这里我举一个例子好了，比如说我想要假造一个第三方的 EZK 的宅急便的服务，我预期我的 gateway 会，我的那个 gateway 的端点会去收到 deliver 这个方法，所以这一行红色箭头是我预期它会收到这个方法，参数是 user， 然后回传 true， 然后接着我呼叫它，所以呢，如果它在这个里面 gateway 没有收到 deliver 的话，它就会测试 fail 掉。所以它的流程上就跟我们刚才的测法不一样。那我们实际来看，实际举一个更好的例子，假设我们测一个序号。那这个例子里面，我假造了一个 order， 然后它传进去两个参数是 user 跟 gateway， 这两个我都用假的。那实做的话，这边会变成。这个例子里面，我 order 里面有一个 gateway， 这个 gateway 代表是黑猫宅急便。好，那我希望这个 gateway 会收到我一个 deliver 的方法，就是我希望这个我们会针对黑猫宅急便去真的去 call 它的 API， 告诉它 deliver 东西。但是我们在测试里面，我们又不可能真的去 call 黑猫宅急便嘛，因为它是第三方的 service 嘛，但是我们只想要做测试而已。那我们可以测的就不能测结果，而是测行为。所谓行为就是我只测它有发生那件事情，发生哪件事情，它有去call一个方法叫做 deliver。所以我这一行 expect 的这一行就是在做这件事情。我预期 gateway 这个方法它会收到 deliver 这个方法，我预期 gateway 这个物件会收到 deliver， 带有一个参数是。然后回传 true， 然后我去 call ship。 那在 ship 这个方法里面，应该要 call 这 gateway 的方法。好，然后我们看到这测试 fail 掉了，因为他跟你说，我预期他应该要收到一次，我预期他应该收到 deliver 啦，但是我现在没有收到，因为我没做。对，所以那实际上 call 就会变成我这 ship 要做什么事情，就会是 gateway 点 deliver， user。OK， 这样测试就过了。所以他测了什么？他测你这个 gateway 这个物件啊，你一定要去 call deliver， 然后参数是 user。你看这里如果改成 nil， 他测试就非常掉。然后跟你说参数是不对的。所以他测这个行为一定要发生，而不是测结果。
啊，因为没有，我们没有拿不到结果，对不对？所以我们只能测试行为的发生。好，所以如果行为没发生的话，会有红色的错误。好，那刚才的例子是我们 gateway 啊，或者是 user 都直接是 double 产生出来的，也就是它是完全是假的，整个物件都是假的。那在 aspect 里面是可以支援 partial 的 multi 跟 stump 的，也就是说如果那个 collaborator 类别已经有了，我们可以 reuse， 然后只需要 stump 或者是 mark 它的方法就好。我们刚才讲的第一个 stump 就是设定好它的回传值，那个叫 stump。所以这有两种，一个是 stump， 一个叫做 mock。然后 stump 是你有呼叫它或没呼叫它都不会怎么样，然后 mock 是你如果没呼叫它，它就死给你看。好，那 partial 是如果那个类别本来那个类别已经有了，我们可以直接 reuse 它，只要在有需要的时候 mock 它或 smoke 它就好。所以如果我们已经有 user 跟 gateway 类别的话，其实是可以 reuse 的。就是说如果上面已经有 user 跟 gateway 的话，那事实上这里可以直接是 user 当面有过去的，对，那它还是可以过这样子。就是如果你有写到一半的，已经那个物件已经存在的话，你可以直接拿来用，就不用全部都假造，你可以只假造你想要的方法而已。所以在这边我只假造了它一定要收到 deliver。 那当然如果这边有它自己的 deliver 的版本的话，在测试下面这个测试的话，它是不会执行的，因为它的这个已经被拦掉了，被假造掉了。因为这一行是在测试的时候是不会执行到的，因为我已经把它 mock 掉了，就是我把它假造掉了。好，那如果是 mock 的话，是我们刚才看到的是 expect 啦。那如果是 stamp 的话，是 allow， 就我允许 user 会收到 fire 这方法，或者是收到什么方法会算什么。然后 expect 是他一定要收到这个方法，不然就测试失败掉了。好，所以回头来看 mock 的测试流程，就跟我们一般的测试流程，我们上半堂教的就思维就不一样。我们一般的是我们给定一个条件，当事情发生的时候 ，then 当得结果要是怎么样。那 mock 的话是，我给定一个条件，我预预期它会发生什么事情，然后当事情发生的时候，所以它那个逻辑上面。比较不一样啊，对，所以对初学者来说会有一点 confusing。好，那一般的测试我们是检查物件的最后状态嘛，就是测最后状态是我们一般测法。那 mock 的话是我们去测那个行为有发生就好，而不是测最后状态。好，那在网络上会有一些很多文章是讨论 mock 跟 stump 的区别啊。對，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再去摄取就可以了。好，那所以说他主要会 argue 的在讨论，就是说这是不同的测试的哲学吧。就是说传统的测试是classic 的测试是我们先决定你要完成的范围，然后你实作这个范围里面的全部物件，所以这个范围里面的全部物件我们都是用真的，对不对？那如果是完全的 mock 派的话，就是我只针对我要做的类别做测试跟实作，其他的都用假的。那这当中当然是会有一点，这是等于是有点像一个光谱啦，就是一个是全部都是真的，一个是除了我要测的，其他都是假的。所以当然你实物上不会是那么极端啦。对，是会在中间做取舍。好，因为如果你 mock 太多东西的话，其实你可能就会需要 stump 很多东西，你假造的东西可能很难接
建构或是其实很多，然后你要测的东西跟 collaborator 行为会很耦合，就是你改界面可能会改一堆尺度，就是如果你用 mock 把写太多的话，对。最后一个还有一个很大的致命伤，就是如果你忘了改时做，那单元测试还是会过的。怎么说呢？就是如果你那个后来你改了 collaborator 的方法名称，但是你的本来的那个目标物件的测试还是会过，因为你都是用假的、啊，对，结果别人改了，你知道，他测试还是过。好，那我等会也会有一个例子。那所以，我个人建议是，如果我们比较多用 TDD 的思维去设计的话，那这个 API 会倾向是不需要 stump 太多东西的，那回传值会简单一点，然后类别之间偶尔会降低，然后我们可能会有一个更高层级的整合测试来涵盖说整个所有的物件来做测试。那只是说用 TDD 然后搭配有一个隐形规选测试，那虽然有一些 stump 跟 mock， 但是 API 比较好，副作用比较少。那如果你很随便的去滥用 mock stump 跟 mock 的话，是哇，周边的物件我全部都 mock 掉了。那加上你也没有用 TDD， 也没有用隐形规选测试的话，那就会有很多缺点就会冒出来。好，所以呢，所以还就是还是要小心说，还是不要去完全隔离你周边的 collaborator， 或是你用 mock 来取代还没出作物件，这其实是风险还是蛮大的。好，那我这里举一个例子是，我想要实作一样是订单的，然后订单可以把 item 把要买的东西加进来。好，好，那在这个例子里面，我看看，我有一个订单，然后我假造两个 item 嘛，我用 double， 然后我允许这个 item 的这个物件会收到一个 new， 然后回传一个 item， 哎，这有点奇怪，但你会发现这个一个是大写的类别哦，我连类别都假造了，我假造了一个 item 的类别。然后我假造了一个 item 的物件，小的物件，然后我 stamp 掉类别的那个 new 的方法，我连那个建造的 new 的那个过程也假造掉，所以当他去针对大写的类别 item 去 new 的时候，他会回传一个小写的 item 假造的物件。OK， 你看你开始有点脑袋有点开始在转了，所以你用 mock 法就会变这样。OK， 所以我 order 可以支援一个小一小的把东西放进去，那我预期这 item 的order 的最后一笔 item 的叫做 full bar。 OK， 所以那我要怎么通过这实作呢？也就是说我只想要测 order 的这个放进去的这个方法，我 item 没有要测， 我 item 完全假造掉，完全用 mock 把隔离掉了。那所以我可以接着去实作 order。 实作这个 order， 那测就过了。那这里做的事情是我这 order 里面有一个 assessor 是 items 的，就是一个阵列嘛，然后我放进去的时候，我就把 item 点 new， 然后把这东西丢塞进去嘛，对不对？所以我这样写也可以，我可以完全隔离掉 item 的实作，然后测试通过，即使我还没有做 item。OK， 那接着让我们来实作真的 item 物件的话，会是怎样的情况呢？那如果我们要实作真的 item 物件，其实我们要扣除拿掉就可以。把这三行扣都可以拿掉的话，那这样他就会用想办法用真的 item 物件嘛，对不对？那这样当然会 fail 掉，因为我没有做 item。
所以我们必须写一个真的 item。假设这下面一个真的 item 的话，那这样测试就过了，才会过。那到底差在哪里呢？假设你我们应该还有一个测试是测 item。下可能应该还有个 script 是测 item 的，是在 item 里面有一个方法是 name， 就是 item 的 name 应该要等于传进去有8，它就等于8，所以这是成功的。所以我们刚才有用 mock 法跟用真的两种方式，对不对？那它的优缺点会在哪里呢？那我举个例子是说。假设我们后来去改了那个 item 实作，改什么实作呢？我们把这个 name 变成 case 好了，就是我的 item 的那个名称进来的时候，我都会把它转成大写。那我这样一转，测试一定会废掉嘛，对不对？我如果是用现在是用真的物件啊，我会得到两个 error 嘛，对不对？实际上都废掉了啦。那我如果是用假造的会怎么样呢？就是如果是我早先的版本用假造的，这里用假造的，然后你会得到一个只剩下一个 fail， 另外一个是过的。就是我用真的版本的话，两个都会 fail 掉。如果我用假造的，只有 item 的那个 fail 掉，那个本来的那个 order 是正常的，因为我都是用假的、啊，所以我因为都是用假的，所以即使别人改了，我也不知道。OK， 那这是第一种修改的情形。好，我们来更狠一点，如果我们改界面呢？假设你的 collaborator 那个 item 的，这里为了让它测试同步，item 的实作在这里吗？我不知道哪天有同事突然想要改了 item， 把那改成 title，OK， 然后他也记得把他的这个 title 改成。我要讲的是我改了 item 的这个，我把name改成 title 嘛，对不对？但是上面的这个假造的 order 测试竟然是通过的，因为它都是用假的嘛，所以它还是依赖本来的界面是 name 嘛，对不对？所以即使我那边的实作的界面改了，我这边测试竟然也是通过的，所以这其实是一种false 的 feedback 嘛，其实它是一个不好的 feedback。明明人家改了界面，我的测试竟然还告诉他是 OK 的，对不对？所以这就是使用 mock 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危险的地方。
就是你依赖那个界面改了，但是你的测试是因为是用假的，所以你不知道，然后还是过了，也就是一个很危险的一个地方。也其实我忘了改了，我的摩托车在照过哭了。OK， 所以这就会变成说，如果我们连 fail 了都不做不到的话，这个测试其实就价值就会降低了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就会很谨慎的去使用 mock 去避免这个缺点。就当造真的无坚不难的时候，我们就宁愿去拿造假的时间去造真的嘛，对不对？更何况在 Ruby 里面造物件没有那么难，所以真的有需要的时候，我们才去用 partial 当做帮助。只有在不好控制的时候，是还没实做的时候，或者是不好检查的时候，上面字一开始开头的情况啊，这边，特别是比如说无法控制回传之后，外部系统不会用 mock 吧。这是最常见的用途。好，那如果是 Rails 的话，比较常见是会发生在 controller。对，那这是一个 Rails 的 controller 的测试，这里有两个案例啊。上面那种是我 call 真的，所谓的 call 真的是我真的 post 的一个 create 的一个动作，然后我预期它的 response 是200是 success 的。然后它真的插到资料库了，那我这里的测试是测新增资料，所以我真的去测说资料库最后一笔有一个 i 号，是真的存进去了。那下面这个测试是用假的，就是我测它的行为，我预期资料库，我预期 order 应该要收到一个 create， 然后名字是 i 号，然后 return true， 所以呢，接着我 post 了它，然后我只 expect 它。回传成功了，我就不检查资料库了，因为他我把它假造掉了，就是他不会真的插到资料库里面，我只检查说他的类别会收到 create 这个动作， create 是 aggregator 给的，所以他我们就用 mock 把 model 层给 mock 掉了，他就没有真的去戳资料库，所以在 controller 里面就比较常用这一招来做 controller 的测试，比较来常用这招。因为 model 层就在 model 层侧， controller 的话就把下层的东西给隔离掉。那所以 mock 小接下 mock 就是，我们多学了一个技术，就是可以一种测试的方法。除了我们可以测测试的状态，我们还可以测的行为。那有必要来用的话，有必要用我们才去用啊，不必要用我们就不会用，对，有点废话。那我们来看一个。必要用的例子，那这个练习是client library， HTTP client library 是最常见的一个情况。这里假设我们要写一个火车定位的 client library， 那我们有两个 API， 一个是拿火车的资料，一个是去定位。那当然实际上你可能比较常见的是，我要去 call Facebook 的 API 或是 call Google 的 API， 但是我的 unit test 要怎么写啊？对，那这种情况下面，我们就会用 mock based dump 嘛，对不对？我们去假造它的回传值是什么，而不是真的去 call 它来。好，那所以我等会也会做一个 demo， 是我们来写一个火车的定位的 client library。那除了我们先写这个 client library 的测试之外，如果你是写这个火车定位的 web service 的话，那有趣的是我的 web service。也还没开始写，也就是说，这 TDD 的过程变成，我先写 client library 的测试，我再写 client library， 然后我再写这个 web service 的测试，再写 web service， 对，所以它就衍生成为说，其实我是先定义好的 API 长什么样子，才去做 server， 对，这样会是也算是某种 TDD 精神的延伸啊，对不对？我们设计，我相信各位设计 JSON 的 Web Service 或是手机的 API 的时候，应该也是要从呼叫者的角度先去想说我的 API 长什么样子的角度去设计。所以在这里我们就先做 Client Library。OK。好，那如果要做 Client Library 好了，
所以我们会 describe 的某个很可爱。所以第一个，一个是查资料，一个是定位啦。对，所以我会有两个测试的案例。所以第一个是查火车资料。所以比如说 client 点 true， 然后可能是某一个火车的名字，火车一二三。我预期这个 true 一火。某个 data， 这 data 假设是，这里其实你在设计那个 server 的 API 长什么样子，你得想，我 server 可能应该要回传，简单一点。所以这是我预期的资料，那当然是 fail 的嘛，对不对？因为我没有做 query 嘛，对不对？是的，接着就是啊，写 query 的方法。他应该要我传一个火车来给你听。好，那没东西，没东西。因为我们是 HTTP 的 client library， 所以我们应该要打一个 request 到，假设我们有一个 endpoint， 这里假设有 post 啊，所以他应该要打一个位置是。这里你要设计 server 的 API 大概怎么样子、它可能是某个 endpoint 的 API 的 V1 的火车的train ID 什么的，所以它应该是 get 这个位置嘛，对不对？好，那到这里我们可能会装一个HTTP client library 比较好做的，所以可能会装一个。REST client， 这是一个 HTTP client library， 很简单可以用。那因为我们等会还会做 JSON， 就是 server 跟我们的沟通是用 JSON 做 format 的嘛，所以我们会加一个 JSON 句进来。那因为装了这个，所以得帮动一下。好，那。我们要怎么送出这个 request 呢？那因为有 REST 的 client 关系，那要 require 它，打出去的话会是 response，REST， 就打出去了。确定一下 REST 的 client， 目的的 REST 的 client。OK， 这有加用法。我写的 code， launchpad。
是有底线。所以 fail 的 ，fail 的当然是，我们去看一下。看一下我之前做的，关键。有了，所以那个 Dreamfire 里面的那个打错了。好，那我们写到这里，小小的耽搁一下。所以他告诉我什么呢 ？Sake Error 啊，当然了，因为他去打 Localhost 嘛，对不对？他真的发出了 Request 去打我的 Localhost， 但是我 Localhost 根本没有 Server 啊，所以呢怎么办呢？用假的、啊。好，那我们可以怎么假的呢？所以我们 request 这里其实就可以，我们 allowed， 弄不太好 ，expect 更好一点 ，expect REST client to receive get， 看一下这个类别应该收到这个方法参数这个嘛，对不对？所以，它的 endpoint 这个，其实它是 APL 在这里，折成 APL， 来一下，就是这个。And return， OK， return 是有趣的地方啊。它 return 是什么呢？它 return 这个 data， 对不对？而且它是 return 这个 data 的 JSON 哦。所以我要写一个 JSON 点 generate， 把这 data 丢进去。OK， 所以它就会前面多了一个。我预期他应该要收到多了 HTTP，
对，这里多了一个嘛。啊，所以你刚才讲的这个，应该是这样。多一个前面不一样，那个是这个。OK， 好，那接下来告诉我，我预期它是应该是一个 hash， 但是我拿到一个是一个字串，因为我 JSON 没有 DC 进来，所以是 JSON pass。OK， 所以设置过了。所以我写了一个实作，然后一个假设是，即使我设完一干出来，我也把这 collab 测试写好。所以让我再看一次，我预期这个 collab 应该收到的 get 带有这个网址，而且它会回传我要的 data 的 JSON。Okay， 所以我们可以再写一个，接下来写一个 instrument 的 cost。OK， 所以如果我们再写一个是定位的，它应该要是 client 点 server， 是我要的吗？也是一样的火车好了。哦，所以我希望定这个，然后位置是 EA。那它的回传值我希望是什么呢？希望是 true 就好，这样吗？ response data 可能是一个 message。写到这里，reserve 还没写嘛，所以我们回来写 reserve 的写作，一个是 train ID， 一个是 seat ID， 那它应该会长得跟上面蛮像的，但是一个是 post 的，可能会打到 reservation 的。对哦，那我们来做什么？我应该是 post 的。这个 C 的 ID 应该是它的参数，因为我要的是 C 的，就是 C 的 ID， 因为本来传一个谁定位的，这是一个 email 嘛，这里。所以你就在这个过程中去思考，说我到底 server API 长什么样子。他真的打出去了嘛？他打到host 去，但是我根本没有，所以我得假造他。所以这时候我加上我假造的 code， 他应该要收到一个 host 的参数有点长，就是他应该是收到这个 reservation。应该有个参数，一 A 才好，因为这个要跟后面是对齐。
cost 的第一个参数，第二个参数，第一个参数跟第二个参数是对的。对，他只是不喜欢我的。OK， 那这里是我们做 JSON 一个常见的错误，因为我们如果你有做 JSON 的测试的话，那个 JSON 转进去跟转出来，它的那个 key 会变字串，对，但是我们 Ruby 很爱用 Simple， 所以那个 Simple 跟字串比就对不起来，对，就有踩过这个雷的，就会有点鸡巴这样子，而且我们就把 key 换成字串，然后就过了。小事，好，所以我们就写完我们的 Clay Library 了。啊，糟糕，录音。欢迎你们，我们就写完我们的 Clay Library， 然后而且是用 TDD 的方式，在 Server 还没有做好的情况下面，我们就把 Clay Library 写好了，也是用 TDD 的。好，那这是这个练习，好。所以我们学到什么？我们学到我们用 mock 来处理测试的边界嘛，这个边界就是我们第三方的 service， 对不对？好，那如果各位还有机会上到我另外一堂课的话，是教 Ruby on Rails 什么测试的、啊？对，我们就会用刚才那个 library 去，我们去写一个Ruby on Rails 的 web service， 那个 web service 要怎么测？对不对？好，那所以今天的课就到这边，后面有我的介绍，对，后面有一些 reference。对，那我希望今天大家有学到一些滴滴的概念啊，从红灯、绿灯、重构，然后还有滴滴的 baby step， 一步一步的去追求到最后的解，然后最后的 mock， 然后我们来去处理第三方的服务。对，所以这就是今天的课程啊，虽然是叫做工作坊，像我讲的还是比较多。对对对，好，那谢谢大家，谢谢。所以把解释，然后就。